来念闽南囡仔歌，裤头仔姐，裤头仔姐，牵猪膏，牵去真正远，转来食冷饭，食起一碗过一碗。阿公即嘛到加衫，加去长地机，新家阿姨婿到掠猪。掠起真过手，客庄仔水养仔到食酒，食起真无款。大厝底阿仔上高趁，趁起真无空。阿阮婿到画翁，画起真无成。大埔水仔兄上拍拼，拼来拼去真无钱。北平头啊得啊浸到烧圆，烧起。真好食，新家回南社上好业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《乌娥节》。乌娥节，牵重珠配重，牵了很远，回来吃冷饭，吃了一碗又一碗。阿贡婶很会裁衣服，裁到下摆一短一长。新街阿姨师很会抓猪，抓了达标。客庄水养师很会喝酒，喝到不像话。大错底阿在很会赚钱，赚到无利可图。阿婉师很会画人偶，画到不太灵验。大埔水海兄最拼命，拼来拼去没钱了。北平头的竹子神很会搓汤圆，搓了很好吃。新街辉南公子哥儿最有钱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